大家好，我是木尼，这里呢准备了几个音效包啊，包含一些快速转场音效、故障音效，还有剪映上的音效。这个剪映音效包就是抖音目前在用的音效素材，非常多，使用起来呢比较方便，可以听一下啊。 音效的重要性这里就不多讲了，后面大家可以自行感受。平时我用电脑剪辑比较多，找音效的时候会比较浪费时间。那有没有比较好的快速查找添加音效方法呢？下面我就来讲一下音效文件包如何添加到我们的 Final Cut Pro 软件里面。添加进来以后，只要通过搜索关键字，就可以找到你想要的音效了，让你剪辑视频的时候更加简单方便。希望对你有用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 请考虑订阅并按下小铃铛。另外，音效包的下载地址我放在介绍里面了，需要的可自行获取。首先，我们把准备好的音效包复制起来，然后在电脑上最顶部的菜单工具菜单栏里面选择前往电脑菜单，在这里选择我们电脑系统盘双击，在这里选择资源库文件夹。 然后在这里面选择 Audio 文件夹，然后在这里面选择 Apple Loop 文件夹，双击打开，然后继续选择 Apple 文件夹，然后在这个文件夹里面，我们找到 Final Cut Pro Sound Effects 这个文件夹，双击打开，就是把刚刚复制好的3个文件夹粘贴到这个 Final Cut Pro Sound Effects 这个文件夹里面就可以了。那我这里刚刚已经粘贴过来了，我这里就不重复演示了。粘贴完成之后呢，就打开 Final Cut Pro 来看一下，在这个照片和音频的菜单栏里面找到声音效果这个菜单选项，你可以看到我们刚刚复制进来的所有的音效都在这里面了。那如果说你要找指定的音效，那你只要搜索关键词就可以了。比如说我要找一个 BGM 的音效。 可以看一下，那这里面它这边就会有很多跟 BGM 相关的音效，那你可以在这里面找一下，听一下。小朋友，你是否有很多问号？为什么别人在看漫画，我却在学画画？对着钢琴说话，别人在玩游戏。这样是不是超级方便呢？那我们再来换一个，说一下啊，转场啊。 转场音效，那这些就是转场的音效，就是刚刚我们复制过来的音效包里面的。比如说你要用这个，那你就直接把它拖到你的视频里面就可以了。学会了吗？ OK， 那今天的内容就先说到这里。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你有帮助，记得顺手订阅我的频道，这样你就能第一时间收到我的推送啦。感谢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